争取五连霸的原住民小辣椒迪布斯伊赖，13号上午举办了竞选总部的成立大会，不止部落族人社团热情的参与，许多国中小校长也都到场为迪布斯来加油打气，感谢迪布斯担任议员期间对学童教育的关心和协助。迪布斯表示，平地原住民的选举没有妇女保障名额，而且这一次有7位候选人参选，而他一定要挤进前3名，才能够留在县议会，继续的来为族人发声。一号迪布斯，一起投给迪布斯。一号迪布斯，一起投给迪布斯。迪布斯，马阿拉。迪布斯，马阿拉。一号，一号，一号。原住民小辣椒迪布斯伊赖争取五连霸，13号上午举行的竞选总部成立大会，许多族人社团都到场，还有多位国中小校长也来为迪布斯加油，感谢迪布斯对学童教育的关心和协助。这次呢是我第5次参选，那希望呢能够继续连任，因为呢过去哦十几年来，我想我的政绩或者是我的问政，应该大家都非常非常熟悉哦。那不管怎么样呢，像今天呢我们并没有发邀请函，我们是电子邀请函，因为现在是不一样的时代，所以呢我们的选战不一样，选风不一样，而且呢我们的这个选民我想也非常的不一样。我们希望呢我们的问政，我们的政绩能够获得我们选民的肯定，希望呢这一次第5次参选1号的迪布斯伊赖是上帝恩典，希望大家能够继续支持。这一次第5选区平地原住民县员选举，有7位候选人要角逐3个席次。迪布斯说，竞争非常激烈，而且没有妇女保障名额，请族人要全力相挺。那这一次的选情呢，其实非常激烈，尤其是我的选区哦，7个人要选3个人哦。那我想我是里面参选的唯一女性。那现在呢，坊间都说，哎，迪布斯躺着就选上，或者是迪布斯哦，一定是保障名额。其实并不是这样子，我在这边要特别的澄清，小辣椒迪布斯哦，不是保障名额。如果没有前3名呢，就会落选。那我相信呢，我的选民哦，一定会坚定支持，让小辣椒继续留在县议会为原住民发。为原住民争取权益。舞台上的表演团体都是迪布斯近20年来支持与辅导的艺术展演人才，现场许多部落社团也都是迪布斯关怀协助的对象。这次迪布斯要第5度参选，争取第5度连任。迪布斯强调，唯有进入前3名，才能够力保小辣椒在议会继续来为族人发声。记者惠焕世报道。